据台湾媒体报道，韩国男团 Underdog 近期推派成员周元卓参加选秀节目 Produce 101，顺势增加知名度。不料同团成员死迪漏却大出包，日前因为涉嫌运毒而被捕，且参与的事件还牵连110人，是起贩毒大案，令粉丝担心会对周元卓出演节目造成影响。首尔地方检察厅近日破获一起走私毒品案，并立案起诉包括死迪漏在内的110人，涉嫌将毒品伪装成果冻、糖果等物件，藏在国际邮件或行李箱内走私，并至江南的娱乐场所贩售。目前已有19人遭拘留，其中也包括斯蒂洛、棒球选手、网红等。斯蒂洛也承认走私物色毒品买家之嫌疑，不过声称是受到他人所托才会帮忙运送。据警方透露，金毛等13名主犯从2016年4月到今年1月，一共分18次向海外毒贩购买了价值6700万韩元的毒品，并且走私进韩国，透过中介贩售。虽然斯蒂洛目前已承认犯行，但26日仍持续更新 IG， 开心抛出家中宠物的照片，看来并无受到太大的影响。